权威代理雇佣案件解决劳资纠纷，请找妹021-254-2903。当前，人们在饮食方面的调整越来越多样化，很多人在日常的一日三餐当中会经常吃一些容易损害身体的食品。有些食品本身对身体健康有利，但是长时间的饮食不节制也会不可避免地加重身体负担，引起各种身体不适的问题。俗话说，病从口入，长期不良的饮食习惯会导致自身出现慢性代谢方面的异常，同时损伤心脑血管健康。例如常见的三高，包括高血糖、高血脂、高血压，还有一些其他慢性代谢疾病，无形当中威胁着人们的健康，特别是上了年纪的中老年人，伴随身体机能慢慢衰退，受到的危害程度就更深了。临床方面讲，在中国已经有超过1亿人存在高血糖的问题，其中大约1/3是由于自身胰岛素异常所导致，也有的人是日常的生活和饮食所引起的。原有的胰岛分泌受到外界的刺激出现负面变化，无法在短期内有效消耗利用血糖，会造成血糖浓度居高不下，不及时有效干预又发展成糖尿病的风险。这一类零食或偷偷摧毁你的胰岛，医生建议不管男女老少平时都要少吃。一个人身体内有偏高的血糖水平，会在个体上表现出很多异常的情况，比如经常有口干舌燥的感觉，想喝水，体重也会莫名其妙的下降，增加排泄频率，饮食容易出现过量的问题。当自身体内的血糖水平超标时，应该及时的前往医院寻求医生的帮助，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药物，在合理范围内控制血糖，避免长期过高对身体造成不利的影响，可以有效的预防出现并发症问题。如果在出现高血糖之后没有按时用药，或者擅自调整药量，吃药的时间不规律，都会影响血糖的控制效果。有些人在平时的饮食当中也不注意，没有忌口的想法，经常吃各种高糖、辛辣、刺激、高油腻等食品，容易导致病症进一步加重，严重的时候甚至会出现糖尿病。有人表示，在平时经常食用一些坚果类的食品，比如核桃，会对稳定血糖造成不利的影响。这个说法受到了很多人的质疑。核桃内的营养物质含量相对较多，例如膳食纤维、脂质物质、植物蛋白等，食用之后可以满足人体的日常营养所需，供给生命活动需要的能量，同时可以起到健脑的效果。为什么说它有危害性呢？事实上，这一结论是综合分析提炼的结果。在医学研究当中，适量的食用核桃确实对大脑健康有益。小孩处在生长发育的关键期，适当的食用核桃可以一定程度补脑。年龄偏大的中老年人少吃核桃也可以促进血液顺畅流通，稀释血管当中脂肪酸与坏胆固醇的浓度。但是这不表示吃核桃没有任何的害处。核桃内的脂肪物质含量相对较多，各种油脂加脂肪在总营养占比当中大约高达45%。长期食用过多的核桃会导致体内糖原与脂肪的不断积累，引起单一营养物质超标问题，会损害胰岛健康。人体内血糖的稳定离不开胰岛的参与，需要依靠它分泌胰岛素控制血糖。当受到影响出现急性胰岛炎，引起胰岛素缺陷性问题时，会导致原有的降糖功能出现异常，不能有效稳定血糖，出现高血糖问题。因此，大家应该在日常生活当中注意吃核桃的食用量，不要一次性过量食用，也不要经常吃太多，容易导致身体变得肥胖。本身肥胖就是出现糖尿病的重要原因之一，几个因素一起叠加，难免会被糖尿病找上门。每天吃多少核桃比较好呢？一个成年人想要保持身体长时间的健康，要做到饮食中营养物质的摄入控制。比如脂肪与胆固醇的成分应该在摄入量方面符合标准。大家在日常的生活当中食用核桃时，大约每天的食用量控制在2到3个左右即可，同时避免一次性全部吃完，可以按照一日三餐的顺序在各个时间段食用一个，有助于体内所需营养的合理补充。如果一次食用太多的核桃，会导致体内血液流动受到影响，不利于血糖的稳定控制。当前市面上会有一些比较另类的核桃出售，比如琥珀核桃，还有很多人喜欢的核桃配红枣，要在平时尽量少碰，
特别是本身血糖水平就比较高的人，这些种类的核桃属于高糖高温食品，容易影响血糖水平的稳定，产生一系列不必要的身体负担。我是东方，祝您健康，下期再见。